美国宣布认输，暂停征收中国船只港口费。彭博社报道白宫刚刚在一份新闻稿中宣布了，自11月10日起，美国将暂停旨在遏制中国在海运领域主导地位的措施。中国也同样宣布暂停采取报复措施。此前，中美双方互相征收港口费的做法，曾一度威胁到了全球的航运业，推高运费，并阻碍包括石油在内的货物流通。美国的纸老虎行为招致了国际媒体的集体嘲笑，特朗普政府又当了一回小丑。